炎炎的夏日，热热的白米饭是不是让你没胃口了呢？永主厨不藏私，这次推出了一系列饭卷，创意的饭卷，就让我们一起看看怎么做吧。我们再来做飞鱼卵香肠饭卷，在家可以先把它用电锅蒸熟，或者是煎到外皮有点脆脆的。搭配一些蔬菜，是香肠，我们可以搭配一点蒜苗，最搭味啦。料都放好，就把它卷起来，用我们的保鲜膜把它卷起来。